南京市儿童医院医生介绍，近期门诊中流感患儿依然不少，占到门诊的20%左右。流感确实是很多，所以对于我们儿科医生来讲，我们还是强调，小朋友出去的时候还要做好防护，比如说戴口罩，注意不要到人群多的地方去。另外呢，因为这个季节它冷暖交替啊，及时的增减衣服，不光是增衣服，还要减衣服，避免小朋友大汗太多的话，反而引起受凉。春季空气中花粉、柳絮等过敏源增多，过敏性哮喘的患儿也在增加。医生提醒，过敏性哮喘的一些症状容易与感冒相混淆，家长要注意辨别。很多家长他不理解，他就认为我感冒以后喘是正常的。其实如果你每次感冒以后都有发生气喘的话，其实他就要提醒他可能是个哮喘。其实这个季节还有一个什么，就是咳嗽，反复的咳嗽，尤其是夜间清晨运动以后加重的咳嗽的话，那要当心，这可能是一个咳嗽变异型哮喘。而这种咳嗽的治疗的话，他用什么抗生素、止咳药他止不住的，他一定要用抗过敏药跟支气管舒张剂。此外，家长还要注意预防流行性腮腺炎、水痘、手足口病等传染病。除了及时带孩子接种疫苗，还要帮助孩子养成注意日常卫生、勤洗手、多锻炼的好习惯。孩子出现异常情况，要及时就医。有些发烧、感冒都是自限性的，其实给他对症处理，用点退热药，多喝点水就好了。但关键什么时候要到医院里去呢？就是说如果你的高烧不退，持续3天高烧，第二个呢，体温在39度以上下不来，第三个精神不好，如果脸色苍白、呕吐、腹泻、抽搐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到医院里去。